吃饭，今天炒了个豌豆尖。多少个？麻辣霉豆腐，这是老坛发酵软的，老坛发酵3到6个月，醇香细腻，入口即化。我们这个霉豆腐拿回家，下周下饭都可以。这个霉豆腐这样子的一盒到手6个，有香辣麻辣哈，香辣麻辣都是属于中辣，麻辣比较重口味一些，香辣它会更软一些。收到货放冰箱冷藏，打开就可以吃。这个发酵软的它很香，香辣麻辣可以选择。好大风啊！这个独立包装霉豆腐配料干净啊，没有任何添加，农产品。收到货也不需要放，不像买的瓶装嘛，拿回家要放个10来天才能吃。这个是收到货直接吃的。像瑶妹就比较喜欢吃麻辣。